听说你欺负过江丫头。有这回事？瞧不上她。自古以来婆媳姑嫂多不和，不见得那些婆婆嫂子都是恶人，无非是让女子记得自家夫君的好。江母走得早，这恶人只好我来当。这么说你也觉得江丫头跟这小子能成一对？就他们俩猪都能看得出。行，我本来打算替江丫头出气，你这么一说我倒是没法动手了。不过话还是得说，徐卫雄你资质不错，但还是比不过江丫头。听见了吧？这话跟你说呢。江宁见到高低与我有什么关系？将来福冈不振的又不是我。你这丫头倒是有趣，徐骁有你们这些儿女真是他的福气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